Hello， 大家好，欢迎新手朋友们来到小鱼儿油管技术学堂。本频道呢也是一个全新的频道，主要是教我们的新手朋友们自媒体入门啊油管的一些知识，那让大家呢更加的了解自媒体和一个油管。在这里呢，大家可以看到小鱼儿呢已经成功的发布了第一条视频。那么上一期的视频呢，主要是跟大家讲如何为我们的新频道取名和改名字。在这一期视频当中呢，我将向大家展示如何用我们的一个 AI 工具来设计创建我们的油管频道的一个头像。同样这里呢也是分为两部分讲，第一部分我们如何设计我们的一个头像，第二部分呢是如何上传我们的头像。那首先呢还是老规矩，我们先来看一下油管上面的一些博主们他们是怎么样设计的一个头像。那可以看到这里头像呢有用字来设为头像的，也有用本人啊用自己来作为一个头像的。那小鱼儿观察了一下啊，用人的还比较多啊，用自己来作为一个头像的还比较多。那这些好多都是用真人啊用自己的一个照片来作为一个头像。那这里呢还有用一个卡通头像的，如果我们是要用自己的照片呢上传头像，那这个就非常非常的简单了啊！大家找一个好一点的一个风景拍一个自拍照，那就可以直接上传了，这个小鱼儿就不讲了。那接下来呢给大家讲如何啊，我们如何制作一个卡通头像。就拿小鱼儿的这个频道来举例啊，小鱼儿的频道叫小鱼儿油管技术学堂。如果是你们想的话，你们会想到什么呢？这里呢小鱼儿也比较笨，就能想到的就是一个小鱼儿啊，就这个头像上面要有鱼。现在呢是一个高科技时代， AI 呢也是不断的涌现，我们自己就不要冥思苦想了。今天呢我就用一个 GPT 啊，结合我们的一个 Leonardo 来轻松的制作一个头像。首先制作头像呢我们也是分两步啊，第一个呢就是先获取一个文案，第二呢直接来画图。我们直接讲第一步。那可以看到啊，这里呢我用的是一个 GPT-3.5 的一个模型啊，这个呢是一个免费版本的。如果说你有 GPT 账号呢，直接就用一个啊，直接在谷歌里面啊，这里打开谷歌，在这里搜索一个 OpenAI， 可以看到 OpenAI 这个呢点进来就是一个 OpenAI 的一个主页啊。那我们点这个 GPT， ChatGPT， 我们点这个可以看到它直接带我来的这个页面啊。为什么我会直接来到这个页面呢？因为我已经登录了啊。如果没有登录的朋友呢需要登录一下。如果大家觉得麻烦的话，我这里也会在下面放一个 GPT 成品账号的一个链接啊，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那这里就直接给大家展现给它的一个提示词啊，帮我根据小鱼儿油管技术学堂这个名字来描述一个相关提示，我需要你的提示去生成头像。假如你是其他的类型，同样你只需要把这里的一个小鱼儿技术学堂改成你的 YouTuber 的名称就可以了。那么这下面啊，综合名称小鱼儿油管技术学堂可以为头像提供一些建议。第一，图标建议啊，你看这里有小鱼儿形象，小鱼儿在油管上学习。第二，颜色绿色或者蓝色，装饰加一些书籍，字体啊要清晰的字体，背景呢使用一个简洁的背景。那这里呢我就让它中英文对照版本回复，那都知道绘图的话我们要用一个英文。 GPT 有个好处，我们可以把它当成一个翻译器来用啊，直接把它复制粘贴。打开我们的下一个工具，同样我们也是啊，在谷歌里面搜索 Leonardo AI 啊，那么第一个呢就是它了，有点像一个这个头像啊，有点丑啊。然后我们点这一个进来啊，也是同样用一个谷歌就能登录。那看到我们就可以来到这个页面，来到这个页面呢，这里我给大家解释一下，这个 Leonardo AI 呢，它是一个免费的一个 AI 绘图工具啊，每天是有150分可以用的。那么每绘一张图呢可以使用掉几个或者十几个积分。那这里我们想要做一个头像呢，那是足够的。我们点击这个创建新影像，那在这个上面呢输入我们的一个描述词，把我们刚才的一个描述词呢再给它粘贴到这里来。
这边可以看到你可以选择一次性生成几张啊，你的一个像素啊。这里再给大家补一个知识点啊，我们的一个头像呢，它是一个800×800的一个像素啊，它的比例呢是1:1啊，大家记住了，是1:1的一个尺寸。那这里呢，我看了一下，它没有800×800，我就选了一个768×768啊，接近800了。这里尺寸选一个1:1啊，其他什么都不用去更改了，直接点击这里一个生成按钮。那在这里呢，我们还可以选一下它的模型啊，可以看到这里面有很多种模型啊，这些都可以供大家选择。你可以换模型来生成出一个你想要的一个效果。我们点击这个，你看使用8个代币，就是8个积分。点击开始，绘图的时间也是非常的快啊，也就1分钟左右了，这个图片就出来了。那大家可以看到，这是小鱼儿经过多次测试绘图的时候呢，我们要经过多次测试，大家不要着急，要从中去选一张自己满意的。那这个场景里面没有鱼，这个场景也没有鱼，这里可以看到已经出来了啊。那这个场景呢，它出现了鱼和书，有鱼有书啊，但是我个人觉得里面还是要出现一个人物。那这里怎么办呢？不要着急，我们可以再回到GPT， 你的脑海里面可以想象一个画面，比如说你想让这个场景里面出现什么啊？有人，有鱼，还有书桌，还有电脑啊。那我们把它就这些就让它综合起来，让它跟我们去想。那这里呢，我就自己简单的给了它一个啊，在场景里面加上一个卡通人物坐在电脑旁边。OK， 分分钟啊，就直接帮我想象出来了。那这里呢，我也是过来尝试了一下了啊，有人，这有人有电脑，不是很理想啊。我是最后我自己简单的描述了一下啊，背景图中有一群小鱼游来游去，主图是一个卡通大眼睛齐肩的金发女生向左侧面坐着啊，她的双手呢放在电脑上面。那我们只是简单的给她一个主题，那么这里才是啊 GPT 的一个描述。欧拉这边可以看到啊，我就成功的画出了我想要的一个结果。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我最后一组提示词画出来的，我觉得可以，非常的不错。那这一张呢是侧面的，电脑移到旁边去了啊。这个 Leonardo 免费的工具有时候就是要多次测试。那这个呢，这个电脑已经残缺了，这个呢也没看见电脑。这些场景呢里面都有鱼啊，背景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最后我选择了这一张 OK 了，最后我选了这一张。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下面的几个按钮，我们直接点这个下载图片，它就下载到我们的电脑里面了。那我们图像做好之后呢，接下来就要来到我们的油管频道去更换我们的一个图像。我们点击这个啊，可以看到我现在是一个空白的，修改可以直接点这里修改个人资料，点进来这里可以看到建议使用一张不低于98×98像素，而且大小不超过 4MB 的一个照片。文件格式啊，大家在下载的时候选一个 PNG 或者 GIF， 不能带动画的，这个只能是一张图片。那这里呢，我就直接选点这个上传，点一下打开。那可以看到啊，油管里面的它这个头像呢是一个圆形的啊，所以说我们的主题啊，我们的图片的正中心呢一定要突出一个主体。我们点击完成，可以看到啊，我的图像已经上传上来了。我们上传之后呢，这里还可以更改，还可以移除。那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情况下呢，我们就直接点击这里一个发布。OK 了，我们刷新一下看，这里呢暂时还看不到我们的一个头像啊，我们刷新一下看。但是这里呢，我们的头像已经改变了，我们这个频道的首页这里头像呢还在审核之中啊。我们可以稍微过一会儿我们再来看，我们再进行刷新看一下。 OK 了，头像上传成功。那我们再回顾一下今天这期视频一个知识点啊，主要就是上传一个 YouTuber 的一个头像，以及如何用 AI 工具来制作一个 YouTuber 一个头像。那这里呢，我会把制作头像的一个 AI 工具都放在下面的描述栏，有需要的朋友们直接去描述栏领取链接。那下一期视频的话，
小鱼儿会继续教大家如何制作我们 YouTuber 的一个横幅图片，以及如何上传我们 YouTuber 的一个横幅图片。感兴趣的朋友呢，记得订阅小鱼儿的频道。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那记得给小鱼儿点个赞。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